如果你经常咽喉肿痛，声音嘶哑、失音，这个穴位一定要会找。手心向上，大拇指根部，第一掌骨的中间，按压有明显酸胀感。这个位置就是鱼际穴，用拇指指腹按压，每次1到2分钟，早晚各1次，力度以酸胀感为宜。点赞收藏，让更多有需要的人看到。